为什么说根本是台风呢？因为呢，这一次的热带性低气压在高雄市区还一度测得了8级强阵风，再加上豪雨下不停，威力宛如是台风等级。强风还吹倒了路树，在六合夜市的摊商招牌还有帆布棚也都被强风吹坏。 超强阵风夹带豪雨，用力呼呼吹，六合夜市摊贩遮雨棚吹得歪歪斜斜变形，感觉下一秒就要断裂，好惊人。游客硬撑伞出门，强风一吹，伞开花，模样狼狈。看这雨伞那个飞起啊，都风出头的吧？我都摆啦，我都摆哦。这风雨太大，我满地有摆啊，尾手搁收起来啊。风太大坏掉了，就弯掉而已啊。 摊商找来工人赶紧维修，不仅六合夜市，因为强风无法做生意的，还有小黄问奖。小黄停在路边摇摇晃晃，不是只发布豪雨特报吗？但气象中心测到高雄市区标出8级强阵风，热带性低气压威力可以轻易折断树枝。 强阵风吹倒路树，压倒了路边双 B 车，引擎盖出现波浪纹。更惨烈的是凤山的竞选看板。高雄市区的强阵风一度达到8级，结果可以看到呢，就把这个选举人的看板给吹下来。大型竞选看板倒下，铁架四脚朝天，没倒的看板帆布被吹裂，几乎支离破碎。这里来往的车辆还蛮多的啊，那你一不小心倒下来，它可能就是会压到过往的行人或者是车辆。 台南市东区上班时间，中华东路3层楼高餐饮店招牌被强风吹落，砸在公车站牌前机车道。因为太重，4名员警根本搬不走，找来吊车来清除，好险没砸到人。明明只是热带性低气压，但破坏力十足，民众真的得小心戒备，千万不能小看。记者陈谷明、赖冠章、杜英觉 SCU 小组台南高雄岛。